大家看见了吗？这个人是于叔，这于叔啊，这是上山准备采花鼠绒去了。你看他穿的有多厚，穿的军大衣呀、啊。他昨天，跟我说的，他今天去，可能现在是刚吃完早饭，现在已经出发了。今天晚上准备喝点酒，因为心情不太好。是啥原因呢？大家都知道我收那个老挂钟吧？我收完了挂钟以后呢，都送到高师傅家，就是保养洗油。高师傅吧，他就是我家这个镇上，唯一一个修表的师傅，他也是个残疾人。高师傅那人挺好的，他今年是65，他前几天吧，突然间他就得脑出血了。那个脑出血那个位置呢，就是压迫他的眼睛，所以说现在他眼睛看东西都模模糊糊的。这是一个事儿，还有第二个事儿。因为我在我家乡这个地方啊，大家看见前面那个山了吧？那个山呢都是大兴安岭的山脉，大兴安岭山上吧长老多这个野生植物了，因为我每天嘛，那个我都收山上这些山货，我们当地人呢他有几个采山货的师傅，采完了以后吧，他就常年他卖给我，其中有一个师傅呢，前几天检查出来得癌症了，但是他媳妇儿没跟他说。跟他说了以后就怕他完了哈，怕他心情那个他不太好，所以说我周边这些认识的朋友都一个一个的全都有病了，高师傅脑出血，那个师傅得癌症了，完了有些时候通过他们那个事儿，但一想想自己哈，说不定哪天那个也倒下了，因为我这一天从早上起来干活干到晚上，就是一个干活的一个工具，所以说也不想那么累了，今后就灵活掌握点吧。他们这个事儿我听说了以后这心情都不太好。今天晚上准备多喝点酒，先把上午的活先给干完。我现在到我妈家了，看看啊，昨天晚上都上冻了。看这冰，已经上冻了，离冬天不远了。野生蘑菇收上来了，这个都是今年的新蘑菇，东北小鸡炖蘑菇就用这一种。大家看看哈，这蘑菇多好，一个是一个的。有很多朋友问我说：“大海呀，你收这蘑菇根上有没有泥，有没有土啊？”跟大家说一声哈，啥也没有，看这根儿，没有泥，没有土。因为我们当地老百姓吧，他这个晒蘑菇的时候分成两种晒法。一种呢就像这种似的从中间给它撕开晒，还有一种啊就拿那个针给它穿上，拿绳穿上串那个晒，但是串拿针穿上串它晒那个吧它不太好，因为它有些时候它这两个蘑菇它就粘在一起了，中间就它容易捂，像这种属于散晾的，就是放在筛子网上晾的，这个筛子网上晾的蘑菇吧它上下都透气，所以说它干爽，完了然后呢它没有坏的那个都不捂。看这蘑菇多好，东北小鸡炖蘑菇就用这一种，看这个根上一点泥没有哈，因为晾的时候全部都处理干净了，它有的根那个薅起来带那个泥多的啥的，拿剪子全部给搅掉了，干干净净的，啥也没有。东北小鸡炖蘑菇就用这一种，抓一把呀，给它放水里泡泡，然后把那个鸡放锅里一炒，炒熟，炒一会儿以后呢，开始往里加水，再把那蘑菇往里一放，炖它半个小时就可以了。这个蘑菇。炖小鸡儿都可香了，东北小鸡儿炖蘑菇就用这种。大家要是有想要这个野生蘑菇的，就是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然后下单就行了。要是找不着链接呢，就是点击主页，然后在主页里再点击店铺，要是还找不着这个店铺呢，就是在抖音里面搜出我的账户名，然后点击小黄车，然后就可以下单了。下完单以后呢，我用最快的速度给大家给邮走啊，每天都发货。我现在呢把昨天晚上后台下单的蘑菇给邮走，这个蘑菇呢我妈都已经装好袋了，这个袋呢都是我买回来的，完了然后呢我妈给那个往里一装，然后给客户就邮走了，现在开始干活。现在去快递给大家邮货，已经到快递了啊，一会儿大家就发货了。得晚上11点嘛，给大家发单子，注意查收吧。还挺忙的。
我到家了，今天晚上两个菜，这个是中午宋姐炖的胡萝卜，完了还有香肠，还有豆腐。今天呢，来点大西安冷的蓝莓酒。这蓝莓酒呢是散酒，当地人自己泡的。度数呢一般呢都是45度左右。来一口，哎呀，浓浓的果香味儿啊！今后这活儿啊不能这么干了，这一天呢从早上起来就净干活了，这活儿干的连一点自己的时间都没有。但是不干嘛你还不行，我现在是上有老下有小，上面呢还得准备攒点钱，将来给父母有病了还得看个病哈，下面呢还得给孩子还得挣点钱上大学，这一年还得花好几十万，完了大学毕业以后呢，然后还得结婚，完了还得那个，哎呀，反正现在越想那个人的那个人越给闹心，家里面就一个人，你说我不干那咋整？这一天造的，看这裤子上，左一下子右一下子，看这什么色儿的都有了。前段时间干活一锤子把手指盖还给削的一下子，看这一天手上这伤疤，看刮的碰的，一天就是一个干活的工具啊。现在每天能让我休息的时候，能让我静静的时候，就是晚上吃饭的时候，只有这功夫才能静静的待一会儿。来一大口，哎，这酒这个喝完第二口，喝出苹果味出来了。这是大粉条，大粉皮子，块儿有点大了。兄弟们，现在要是能重活一回的话，就是从出生能选择的话，我必须得选择一个女同志啊！这生男的太遭罪了。前几年家里面欠外账欠了有个7-8万块钱，完了后来以后一点点的就经过10年左右吧，全部都还上了。这回啊还得花个大钱，我姑娘上个大学还得花个大的。再来一大口，喝完了以后喝迷糊了，就不想这些闹心的事儿了。前几天有个朋友跟我说，说大海啊，你家这房子挺好的，你就别卖了，你借点钱行不行啊？说让父母大伙给拿点钱。这钱没法拿呀，我爸我妈也没啥钱，他俩有点钱，他俩自己攒的，将来有你有病有灾的时候，自己不还得花点吗？主要大部分不还是我自己出吗？是不是啊？你这有些时候你自己生的孩子，你不能让双方父母再给拿钱的，有些时候都不好意思。所以说坚持挺着也得往前走，这房子卖了就卖了吧，等到过几年我再挣点钱，大不了再买回来吧，是不是啊？再多花点钱，完了或者买一个楼房，我先买一个平房烧火的，我先对付几年，把孩子供完上完大学结完婚以后，然后我再买一个房子去。也不想这事儿了，越想越上火。我这个头发侧面的全都白了。这个视频拍的有点长啊，现在不晚上了吗？外面已经黢黑一片了，看看。为啥说
有点长呢，我让大家看我侧面头发，看看明天白天能不能那个给看清。我原来一根白头发没有，就这几年呢，这白头发可多了。我先吃饭了啊，然后咱们明天看白头发。现在已经是第二天早上起来8:30，大家能看见我侧面的头发吗？就能看清吗？看侧面这全白了，这头不知道能不能看清。行，这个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咱们明天再见。